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发觉到家己伫个学佛修行当中的一个错误，就是费足侪时间去做名词的解说。所以佛法的名词的解说呢，伊甲烦恼、甲苦，多数无啥物牵连。就讲名词的解说，伊的用处甲好处，就是讲会使有话题，会使继续讲话。我就是迄个强业的结构内底的一员，一个人物安尼。所以修行界定位，毋是咧界别人，是爱界家己。喙生伫咧家己的身上。要讲佛法，如果伊若名词的解说，我惊就是讲，我会甲我的法身慧命，就甲浪费掉去。伫个即个过程当中，这每一个人伊的需求无共，所以这讲起来，即边将伊比较较成，真正是咧检讨家己。反正要讨论名词解说的人，伊就去讨论。一般就是讲名词讨论，若是咧算讲，比如讲咧修理车啊，这驾驶要安怎用，这要安怎用。但是实际你的车若无害，无修理，你等于就无一个目标。本人家己的目标甲别人无共款，但是都莫去妨害着别人，安尼。即个过程感觉上，听人咧讲话，家己恬恬坐蹛遐，这嘛是一种经验。因为是要提醒家己的，所以加讲几遍啦。就是讲学佛，提醒家己的目标是要积精涅槃。若安尼需要去觉悟的，就是讲，迄个作想要讲一寡甲解脱烦恼较无关的名词的解说。家己若感觉有够啊，就毋免阁加入。互啥要讨论名词的人，就去讨论。因为讨论愈济，想法会愈济，想法会愈济，对要甲代志看互清楚，可能是无帮助的。本人家己的经验，应该是讲这甲经验有关系。
就若是讲，即马的像讲这 YouTube 脸书也是新闻，就是咱的资料其实非常的侪。要讨论，就若是讲找个话题来讲话。若大家拢避免讲有烦恼现前，安尼咱嘛是毋茫去共刺激安尼。因为这对本人来讲嘛是足歹拿捏。就是讲，就若是讲，大家要避免会相骂、相仰，意见无合，爱避免。甲既然伊避免，就是无爱互烦恼浮出来。甲既然是安尼，咱嘛袂使去互人起烦恼。因为度众生就是莫互别人因为咱起烦恼。若要讨论名词解说的，应该就是讲，本人要拜拢在招待人来遮讨论。人要讨论啥，咱就莫去共插安尼。主要就是讲，家己做好模样。发觉讲要职业为乐，有哪真困难。安尼家己的目标至少要好好坐住遐，搁定定共处人的非法相，这拢是家己的问题，甲别人无关。所以修行就是讲改变家己的行为，这个较重要。以上，若感觉咱即个行为，听众听起来若袂合，嘛会使欢迎批评指教留言。安尼，因为这会使，讲到这就想到，就是讲，本人咧听人讲话，拢足希望人会讲到我的缺点安尼。通常拢是那些去互本人逼着，伊较会来讲我的缺点。其实这缺点听起来，多数拢是讲过来，无讲原因安尼。因为原因就是困难嘛。这人甲咱讲过，这就已经是，就大家拢做个好的感受嘛。人会甲咱讲安尼，就已经是人咧讲，甲咱点一下，安尼咱就爱家己觉醒觉悟。就是，搁有一点，大家讲，迄落我拢袂笑，足严肃的，不但是内底，搁有外口一寡寺院嘛有人安尼讲。这足感恩的，人会安尼，虽然甲咱无熟，人嘛会安尼甲咱讲，咱着修行着修了较无好，咱着爱好好搁调整。安尼以上，愿以此忏悔，知自作自受，业色渐消灭，缘觉自成就，弥勒尽佛。